大家好，我是你们老朋友喵哥。我们这个修雨挖的时候呢，把这个位置反正拆开了，我就把这边拆开，跟大家讲一下我们的空调内外循环，包括我们有些车子为什么驾驶舱里面会进老鼠，大家看完之后就清楚了。你也知道你的车子进老鼠应该如何去预防了。大家看一下啊，我这一块是我的挡风玻璃下面的这个副驾驶位的这个介雨挡，就是一块塑料皮，我把这个卡子取开之后把它取下来，之后这个做的还算厚道啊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位置了吧？它里面做了这种不锈钢的网子，不是铁的，铁的这么多年早就锈的掉渣了，做了一层不锈钢的小网，防虫的，也是防止这个一些大一点的这个小生物。你要看到这个孔这么粗的话，小飞虫什么的，有些跑高速什么的，如果你开外循环的话，全部会掉到你的这个空调滤芯的上面部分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就好很多。好，我们看这里边的结构，大家看到这个介雨挡下面这个位置，在防火墙上方，它是有一个这个接雨盆的。这个接雨盆里面呢，就装了这个雨刷电机的这个和雨刷这个连接杆的这个执行机构。下面部分这个地方是可以接水的，这个水接了之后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里是有高一点的这个挡板，水会从这个两边流下来，也就是从你的轮胎旁边那个位置流到地面上去。然后这边高一点呢，是防止这个水溢到这里面去的。然后看到没有？这有两个洞，这个位置，这两个洞里面就是我们的这个空调。我们看一下，我现在开的是这个外循环模式。我现在这个看到从这个孔看进去之后，现在处于内循环模式，看到有一个挡板旋转过来把它堵住了。这个时候里面的空调系统跟外面是封闭的，就是外面的风什么的进不去，外面的异味也进不去。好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时候就切到了这个外循环模式，看到吧？切到外循环模式之后，这里面这个孔就通起来了。如果我们继续往下面看的话，我就看那个白色的，中间那一点白色的吗？那个就是空调滤芯了。我们还甚至可以看见空调滤芯，也就是说这个位置，我现在要是这个丢点东西进去，它会直接掉到空调滤芯上面。好了，大家看到啊，我现在是切成外循环模式，我把这张红纸从这个位置丢进去之后，我可以从那个空调滤芯上面把它拿出来，你们就知道它是通的了。所以说你下车的时候，如果你的车子这个地方孔洞比较大，加上你又是这个外循环模式，老鼠从这里进去就很正常了。看这么大一张纸从这个位置丢进去了，我现在把它这个去找出来，我现在把这个空调滤芯这个位置起开给大家看一下。掉进去了，差点，大家看到了吧？这个红纸是不是从这里出来了？就是空调滤芯上面这个面，这个位置就是刚才通起的。也就是说，这个老鼠什么的从这里进来之后，它会掉到这个空调滤芯这个地方，被这个空调滤芯挡住。但是呢，就这个滤芯这个东西，老鼠是可以把它咬破的、抓破的。所以说，老鼠把它抓破之后，它就会顺着这个风道往里钻到你的车里面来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说有些车子里面明明这个门窗都关好了，它进了老鼠从哪进的，就是从这个位置进来的啊。所以你的车子要是这个地方的孔洞比较大，建议去买这种不锈钢的防鼠网，可以装在这个位置。如果这个位置还是有空气不好钻的话，那么就直接这个装在这个位置，这几个位置用防鼠网在这个地方，既不会影响内外循环，也能彻底隔绝外界的这种小动物，尤其是老鼠什么的爬进去的可能。相信通过喵哥的这个演示，大家都明白了，这个孔就是我们车内驾驶舱里面跟外界空气交换流通的一个孔，内外循环完全就靠这一扇门控制了。所以我们在路上开车的时候，假如这个外面空气质量不好，你就把这个内循环开启，这样的话外面的脏空气进不去了。你要是这个空气质量比较好，里面缺氧了，就把外循环开启，外面的新鲜空气、热空气、冷空气就全从这里进去了。原理也都清楚了，如何这个防鼠我也跟大家讲了。清楚原理之后，内外循环怎么用，相信大家都清楚了吧？如果你觉得这个喵哥给你讲明白了、看清楚了，给喵哥点个赞，给个关注，OK 不 OK 啊？